中国跳水运动员全红婵，我要回到我的家乡广东啦！这次我要带大家一起去看看农夫山泉位于广东万绿湖的河源工厂。10月28日周六下午3点，记得来直播间找我哟。全红婵妹妹呢，在夺得了亚运会的金牌之后，回到了广东。今天呢，她在微博上更新了一则动态，也是告诉大家10月28日周六下午3点。在淘宝直播进行直播，咱们可以看一下，这是全红婵妹妹的最新物料。这也是全红婵妹妹在获得了亚运会之后第一次回到自己的故乡广东，相信在回到广东之后也会迎来自己短暂的假期，在假期的时间呢，也会回到自己的家乡麦河村和自己的父母团聚。这也是全红婵妹妹在离别了家乡有一年之后第一次回家，希望咱们的全红婵妹妹可以快乐。